高岗配面大甲妈祖绕境进香，安生因暗11点的起驾，真正香灯卡下晡已经去大甲镇南宫起马路。妈祖要出门去进香，这警方也唔敢大意，强调若准有人故意要惹代志，一切拢会依法上办。双手举供爷妈祖的看板，欢喜来翕相留念。大甲镇南宫妈祖绕境进香，初五暗时11点就要起驾。下晡庙内庙外拢是准备要随界信众，继续已经参加绕境10年啊，今年也无想要错过。伊就讲公园大家嘛，伊的善心好，咱家用一个。系啊，因为我对10年啊，对10年啊，10年啊，嘿。高岗八面的大甲妈绕境，重点位伫嘉义县新港乡、新港洪天宫，来回行路340公里。伫2019年，互行政院文件会指定真做无形的文化资产民俗类重要名属，更加互 Discovery 频道列做甲梵蒂冈耶诞弥撒、回教徒被假雕成并列的世界3大宗教庆典之一。庙方下晡接待政界人物甲各地庙司参拜，强调妈祖无分党派是大家的。大家拢欢迎，因为咱不管是咱立牌吼，咱大甲妈拢有发邀请函，拢有邀请，拢欢迎大家。宗教妈祖是大家的，唔是分享的吼。台中警方为了防止30组的公庙人头抢救，先伫交接的所在涂骹围设这接驾区，强调即要注重老师随列开救班，将接驾的位置、地点逐一划设交界的位置，并且约制各成年的人员在接驾期间不要聚众滋事，否则将依法就办。大甲妈绕境初五起驾，分别自驾彰化市南瑶宫、西螺镇福兴宫、新港宫、洪天宫、北斗镇镇南宫、彰化市天后宫、甲清水区调兴宫，有加出示会员镇南宫。记者综合报道。